诞节亲朋好友聚餐，满桌美食，焗烤起司、汤品，再加胡椒盐调味，吃得好满足。但一觉睡醒，照镜子，怎么眼睛脸蛋都变胖了，裤子也紧紧的，沾上体重机，体重却没增加。原来你不是胖，是水肿。那个会变单眼皮，然后脸会变得怪怪的。体重一样在那里，可是裤子超紧的。吃太咸，钠离子影响水分代谢，是大家都知道的水肿原因。但其实还有一样物质也会引起水肿。去留意我们自己的蛋白质是不是不够，一天的热量的摄取会不平均之外呢，我们蛋白质会当成能量的来源消耗掉，所以因此蛋白质的量会不够，那这样子会造成水肿的原因。蛋白质里的白蛋白负责保持血液浓度，一旦摄取不足，人体会将血液里的水分排出，细胞之间的组织液开始跟着增加，引起水肿现象。很多素食者经常水肿也跟蛋白质缺乏有关，营养师建议多补充坚果、豆类跟根茎类蔬菜，维持健康平衡。大爱新闻赖佩萱、林欣宏台中报道。